你什么时候上的车呀？上车这边，就孙悟空去哪儿了，分了哪几部分。这时候总共有11关。你是要现场 P 吗？现在这一部就是一个定格动画。我本来还想拍个真人的，那个临场的感受跟你在书本上看是完全不一样的，好像在跟他的创造者隔着这个时间来对话。大家好，我现在在杭州象山艺术公社这边是游戏科学的地盘。今天我过来这边拜访一下游戏科学的美术指导杨琦老师问他一点我想要问他的问题，跟他度过愉快的一天。热吗？这汗出的，我天哪！我们先握个手吧。幸会。杨老师，请问，那个黑口罩是你的本体吗？我替贴吧弟兄问的。你这起的是不是有点干？传说就是这样的，就是你把口罩摘下来之后呢，就是你这个人就不会说话了，你知道吗？其实我这个口罩最早戴是因为为了修脸型，因为我没下巴就戴着口罩就可以这边稍微轮廓勾一下。但是后来时间长了，我发现挺好用的。就如果有人跟我说话，然后我一下想不起来怎么答我会提前把口罩拉上，他一般就不理我了。哦，原来是个这么个道具是吗？解决一点社交时候的一些被迫的情况。你做过那个 MBTI 测试吗？对，我测出来是 INTP、INGP、INPP 忘了，反正我只记得一开头那个 I。对，如果是那样的话，就是 INTP 或者 INFP。但是艺术家好像 INTP 少一点，艺术家 I 人多，但是 INTP 会少一点。我忘了 NTP 是什么意思了，我也忘了，但总之就是这个意思。这边景色确实不错，条件挺好的，但是园区看着不是那么热闹。但我们也特意选了这个地方，就因为人少。对，有人，但也不是那么多。这边还有我们种的茶树，到现在没摘过。这是茶树是吗？对，每一棵品种不一样，但是没人摘过。还要走彻底原生态的路线吗？也不至于吧。本来想的是每年清明前的时候可以自己摘，然后自己做，后来发现搞茶叶没那么简单。确实啊，但是所以种完之后就再也没人管了，是吗？是，长得也不是特别茂盛，没人管了。来，你先请。好，谢谢。所以回顾这一整条路，就我们说黑神话悟空，它是一个神魔公路片，是一条线的这样走过来。那么我们自己也是坐公交车过来的。坐公交车啊？对，游戏科学坐公交车。到哪站？什么时候该下了？那你什么时候上的车呀？上车。这个车，我们那个暂时不说那个之前的，我们可以从那个手游项目下车开始说起。手游项目跳车，对，跳车是当时就是做完一款叫《赤潮》的手游。那款手游第一次感受到商业化，就自己做东西，商业化上稍微有点眉目的这个状态。反正也全球发行了。那我们也完成了自己的，就是这个公司刚出来立项时候的一些里程碑。当时账上也有一笔钱，这个钱正好够做个单机项目 demo。就在这样的一个时候，是个分水岭，就是在讨论该做什么。是做一个继续做这种商业模式，还是去做一个 demo？ 对，那个时候就是一个互相说服的过程。对，互相说服的过程，就是也找了很多借口，但是这个借口都不一定是真的。说这个把慢性咽炎说得很严重嘛。说心肺功能也不行了，心脏早搏吧，好严重啊，就是说身体不行了，再不做来不及了，就找了一些这样的借口。当然也说也骗，说公司账上这个钱做一款产品，我们紧吧，再找一找，支撑一下，再找一找。
投资可能大几千万就可以做一款这种产品。现在看来更天方夜谭了。做着做着发觉不够。是，对，但当时就这么说，大家也听着觉得好像也一起聊聊是这么回事儿，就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就开始也是戒断式了，说我们离开深圳到杭州来。完全换环境。对，换个环境，把心态都换掉。比我想象的大呀。这个2楼就是我们的健身区，打篮球，还有健身区，哇，还有一整个健身房。对，公司的续命房，很多同事对，很多同事都到这边来延年益寿，所谓劳逸结合是吧？对，这我不怎么用，他们打篮球每天都有竞赛。Hello， 讨厌，您来。好嘞。哇！我这边还有观战区是吗？对，这边就是观战区，有下注，不压钱，压饮料。赌一下晚上特别1v1单挑的时候，压个注，然后看晚上还有单挑呢。对，经常受伤。是吗？对，然后请假，晚上有点事儿，因为刚打篮球胳膊伤了。算工伤吗？就任务往后延一延呗。然后这边就开始下注，然后晚上请奶茶。就晚上谁工伤是吧？对。我们真的过来的时候，其实那个时候差不多在杭州也稍微扩张了一下团队。到第一个 demo 就是我们2020年820发布的时候，杭州大概有20个人左右。那这个阶段就是差不多快2年的时间，有了20个人，有了第一个 PV。对，但是来了杭州之后，我们一直在陆续的扩招。就是把各条管线都搭建起来，起码有个雏形。然后做第一个 demo 的时候，其实那个样片有很多不足的地方，我觉得也看到了一些我们可能驾驭不了的问题。对，然后我们决定开始在这个像是技术性测试结束之后，开始正式启动游戏中的第一个，因为我认为第一个章节相对压力小，它的叙事代入相对比较平，大场面也不多。这个时候剧本大结构已经写完了是吗？对，这时候其实已经有了一个文学框架，就是孙悟空去哪儿了，他有分了哪几部分，你要把它给寻找回来，这是一个基于玩法的一个游戏框架的文本是已经有了。对，这时候总共有11关，从11关开始，大家就启动了这样的一个具体的，就上车了。对，这些图我都没打出来过，全在硬盘里，第一次打出来贴，选了一小部分。这是一小部分。对，差不多1/3吧，也不算一小部分了。这个是咱分镜。对，这张就是整个序章开始的一个分镜。当然这里面也出现了二郎神，这是二郎神的早期形象。然后主角第一次又来了10万天兵，来围剿花果山的时候，主角和杨戬再次见面的时候的一个过程。这张飞行台本也是比较特别的，这是2020年首发，我们第一次首发的那个 PV 的那个最早的一个原始的设计，和现在和最终发的片其实是有很多不同的。这里面其实老猴子手里面拿的珠串，然后他在念念有词，最后珠串会忽然断掉。佛诀里面，对，这个散落掉的这个也有某种寓意。然后这个珠子掉在地上，有一颗会滚向镜头前，然后摄像机会走进去，然后一个珠子里面就是一个世界，然后你有看到这个世界里面的孙悟空遇到的故事，从这里开始转场，他会遇到新的灵虚子，然后在灵虚子的战败之后，他会有很多的回忆，最后又回到老猴子的这个空间。但最后实际上的成片跟这个是有出入的。是的，那个成片是这一切要从一只金蝉说起。2020年那个 PV 我刚发的时候，我自己也发了一条微博。我说主要原因是因为我们上一个答卷没有满意，分数不高。我们希望再复读一次，就是一个非常偶然的这样一个因素，我们决定再做西游，因为那大家也有很多，就包括我们的程序同学都有自己的想法，所以想做个 FPS 游戏怎么样的这都讨论过。对，最后只有说到一个点的时候，所有人都是同意鸦雀无声，说你上一个题材做好了吗？所有人都沉默了，确实没做好所以我们就因为这个原因继续做了《西游记》，很多的故事构建其实跟以前有异曲同工，就是
首先我们觉得我们还是不一定能够很好的还原西游原著中的那些剧情，因为那些剧情我们自己也有些先入为主的代入，有时候也不太敢解构它，所以我们最终选择了一个后西游，就西游后发生事情，因为这个会给我们提供更多的创作空间。我们会重新的去把原著中那些没有死，比如没有死的妖王，没有被孙悟空一棒子打死的妖王，被带去了哪里，首山也好，剑庙也好，李宗也好，这些妖王我们会把它重新写一遍，他们会在我们这个时代继续出现，他们的命运，对他们后来发生了什么。杨老师，这个游戏里边，其实我最惊讶的是这里边这些动画发售之前的话，其实是一点风都不漏的。对，一直没敢漏。怎么说呢？就其实我们最早在想，因为西游也本来就是个章回体，然后我们游戏也是一个，就是整个故事线是一个分布在一个公路叙事线上的，而且它穿越了很多地方。我们一直在考虑怎么来做这种章节和章节之间的转换。后来也花了，其实我有差不多1年半以上都在主要看这个事情。就我们不光有这样的一个过场动画的这种形式，也有到玩家看到的时候，也会看到我们还有那种长幅的叙事的卷轴画。里面很多的小细节，可能你第一次看的时候都不知道里面是什么，因为太多了。我本来是非常想每一个章节都用一种动画形式，每个都不一样。比如现在看到这部就是一个定格动画，我本来还想拍个真人的，第六章，后来觉得这个太难，这个风格太难把控了，而且成本和这种协调工作也太难了，当然我还是放弃了。我看到这个时候其实挺惊讶的2点，第一个是这个定格动画时长非常的长，成本肯定巨高，也给打了很多友情折扣吧，对。熟人工坊是吧？也是，这个工作室就在我们边上。对，是我大学雕塑系的一个同学。我第一次认识他就是在当年的那个新生迎新晚会上。当时一个小哥就抱了一个吉他，唱了一首自己的原创歌曲，叫《风筝》，我还有印象。当时看这个小哥长得就很特别，印象就很深。对，就印象很深。然后后来也是机缘巧合，我们搬回杭州之后，就在这个园区碰到他们。做多长时间这个？做了前后差不多有2年吧。2年？对，前后最后到交成片，里面有很多材料都非常有意思。像这个瀑布，我看到上面的这个，他们是用保鲜膜，就用保鲜膜开始抽，就对着那个山壁的泡沫造型，然后抽出形状来，一针一针怎么把保鲜膜扭成不同的造型，一针一针开。对，然后模仿出水流的感觉。就这里面需要很多，就包括餐巾纸，你可能日常生活中觉得。完全不是这种道具素材的，对他们来说都是一些宝贵的想法，都可以用到他们这个动画片里面。所以我看到这个时候就是特别惊诧，然后还惊诧一点是什么呢？它不是一个西游故事。对，这个也是我们的一个做到一半的时候的一个小想法，因为我一开始写了一个，就还是黄洪大圣偷灯游的老鼠那里开始写的，这么一个剧本。其实这个工作室当时也很想做，然后后来。也是有了一点点小小的转变，就想，我们既然形式已经这么跳脱了，能不能有一些寓言的形式，就不讲那么明，不那么直给。于是就写了一个寓言小故事，就是书生和狐狸。这是那个雷音寺那个。对，这是第3章的雷音寺的一段，这一段跟前一个章节是秉承了一种思路，就它也是通过一个寓言故事，来承接上一章节和下一个章节的剧情，这就是黄梅整个故事讲的是黄梅和金蝉子打了一个赌，对，赌这个人心所向，对，赌，反正还是一个经典的本善本恶的一个大讨论，这种说教式的内容，其实观众该懂的也都懂。所以这个动画对我们来说更好玩的点，还是这些故事和游戏玩家行为，剧情体验里面的部分的这种关联性。
玩家在玩到这个游戏章节前后这个部分的时候，其实它是受到几种媒介的冲击。其实也是因为游戏里面很多故事说不下去了，然后就觉得哎，往外面试探试探，也许空间更大。但是我们这里边还是有很多把这个故事讲的尽量完整的部分。我们会尽量把它说完整。但是西游的故事多少带有，特别玩我们的游戏，你会感觉多少还是一个单元剧。是。其实21年的时候我们就已经做到第3关了，那很快。对，当然也砍了，也在以这时候之前说11关卡就已经砍掉三个了，砍到剩8个，那就进入22年了。对，22年我们也发生了一些小的这种潜移默化的小变化，就我们觉得，整个游戏的故事还不够丰满，就是它的表现形式还比较单一，就叙事的内容的主题都很单一。我们觉得要加入一些角色生活化的一些元素。当时写一个22年的那个台本，就对，那个就是我特别不熟悉的一个领域。对，就包括我上一次做西游的时候，我是其实挺反这种儿女情长的这种，没有那时候不懂也没意识到，就当时我看到这个台本有一幕家庭剧，我也不擅长，我看完之后我也想了很久，说这个东西怎么表现。二姐姐真是勤俭啊，捉到好东西也不先让妹妹们尝尝。妹妹好大的气性，跟我们以前做的很多东西都不太像。那也会有一点稚嫩吧，最后看上去从那个 PV 开始出现了两极分化的评价，因为觉得这个不错，我就很喜欢看到这种多元化的东西。也有人觉得说这个不像黑神话，还得去调和这个部分。对，我们看到这些反馈之后，也在想这个故事往哪写，因为还没有限制住。我们看到这些反馈也会想，哎，怎么改会更好？对，然后最后我们就做完了，在22年做完了 Pass No 这个关卡，把这个家庭的组织关系、他们的生活领域扩大了整个盘丝岭。这部动画相对故事就比较简单了，这个就更加写意一点。对，其实我们也会给动画老师很多发挥空间，就比如说这一镜就是他们完全编排的。我至今都不知道这位帅气的男士是谁，他们也没告诉我，他们就说我希望有这一镜，你答不答应？我说行，你给打个8折，就这个角色就这一镜8折是吗？没有，就全片8折，这个角色绝对给你保留。对，他值这个。对，我一直在问我说这位究竟是谁？我想象中肯定有很多身份定位啊，跟嫦娥相关的，但他就不告诉我。忘了是心田的狗。我们也在讨论怎么表现那个他从人最终变成猪的这么一个过程。游戏叙事里面我们没有那么多空间和时间轴让你去完成这些经历，我们就设计的有这种沙帐一路穿越的这种过程，这一幕也花了很久。从奔跑到变瞎，对，但是我太喜欢这小朋友，我特别喜欢。猪八戒是目前内部可能人气最高的是吗？后面几个就不相上下。对，包括像黄梅、小弥勒，也包括盘丝洞的其他女妖精，比如说四姐。对，四姐现在人气蛮高。其实四姐的故事，大家可能会感觉到有点意犹未尽。臭猴子。您在创作的时候是怎么样做这种就是人与其他异形的结合的一个发想？就西游原著中很多怪物的形象，其实在古典时期它的创意都来源于各种动物。我们知道很多昆虫来转化的妖怪也好，还是哺乳动物也好，对，都有。我们最早的感觉还是以动物形态出现的这种生物形象来做，考虑它动物形态。动物形态，对，动物形态做不好，然后我们再考虑，这个角色是不是可以偏人一点？这个角色可以偏原始型、原生的造型。原著里面其实这也很有趣，就是有时候它动物想变成人，人想成仙，仙也会以人的面貌示人。是的，所以这种转换其实也给了我们很大的这种发挥空间，一直在反复围绕这个波动。有时候多一点，有时候少一点。比如这个就多了一点。红狸蟒这个形象的创作，它就很多人看了之后就褒贬不一。有人觉得它很生硬，有人觉得它很像更
更古朴的这种神话体系里面的，比如像山海体系里面的那种，就非常朴素的想象。是因为它变形太多了，还是？因为它嫁接很生硬。对。然后，您是怎么处理这种幻想题材里边的这种就是写实感呢？在这个蜘蛛精这个部分、盘丝洞这个部分，其实体现很明显的，它都是蜘蛛精，但是每一个的形态特征，然后体现出来的状态其实都不一样。不乐意去也罢，可不由我。做到个个都有自己的性格，还挺难的。姐姐，其实这里我们最早还原的时候，就是想这几个蜘蛛形态在叙事的时候，会都以人的面貌出现。它好像就是生活在你身边的人，可能是你认识的家里面的某个亲戚，也可能是同学时候、上学时候暗恋过的某个女生，都有可能。反正他们都会以人的形态出现。然后你看到他们这种跟你如此熟悉的面貌的时候，看看能不能传递给玩家一点陌生感。就听他们的台词也好，包括看到他们后面的随着剧情的推进，他们有些变化。最后当他们亮出蜘蛛形态那一刻，就现出真身。对，然后把这种距离感狠狠地击碎。其实你看我们最早画的时候，他们身上是保留一些蜘蛛形态，对蜘蛛形态的一些细节藏在他们一些裙袍之下。那后来我都去掉了，连这种都不要，就是完全是人，真实的人。在这里边你能体现出怪物，它也有人的情感。是它也有人性，你自己可能也有妖性。确实。你是要现场批吗？小泼物有点手段。今日老衲先不与你纠缠。进入熟悉的领域了。不，小圣饶命！小圣饶命啊！还行。我们自己平时有这种就是娱乐方式吗？就是一般穿上这衣服之后，都会先娱乐一会儿，所有人都会，是吧？可能是一种基因，一上来就开始扭，无论什么男女老少，大家一定得跳一跳。对，大家跳，就是在那边喊正式开始之前，都会都在扭。游戏里边就是怪物形态很多，为什么有很多还是就是两足着地使用兵器这样一个状态呢？其实，如果是比较异形的怪物的话，人们可能更希望看到就是它有一些自己特点。这个也确实搞不定，因为我们的动作捕捉还是以人的表演为主。然后还会有一些更复杂的4组动画，还有多组的，包括大家打到的白羽魔君，其实它上半身是人，下半身有多组的形态，这个也都是要动画师自己来创作，就这个动捕可能帮不上忙。上半身动捕，然后下半身手 K 这样吗？一部分上半身动捕，一部分也要动画自己来根据上下半身协调自己来设计，自己来 K。所以我们想要提高这个怪物的产能，就还是也被迫多设计了一些人形两足的。对。其实我们之前也开玩笑的拍了一个片儿，说让猫来动捕。对。实际上猫是非常不可控的。我们看到很多4组动画也是人演的。这也是个腰部演员。之前那个拍那个就猫动捕里边，他出镜蛮多的呀。是真拿它补了，补完之后只是数据都没用而已，都是乱的。那主要我们那个骨骼没有4组骨骼，全都是人形骨骼。绑定不了。对。以后也可以开发。黑神话悟空现已官方进驻 TapTap 社区，100万玩家济济一堂，欢迎来 TapTap 社区，一起来聊黑马喽。老白，干活呢，走。22年到23年就是个大冲刺阶段了。对，我们在那个阶段把最后的几张地图的雏形全部搭建出来了，并且最终砍到了只剩6大关卡。这几年里边，其实很多没有对外界去公开或者接触的一些挑战，还是有相当难度的。比如说换引擎，比如说一些美术资源的持续的挖掘，比如说是一些文化遗产的再利用。这些都是特别费功夫、费成本的事儿。对，
黑松蜡为什么要，就我们在场景还原上为什么一直在后来在大量的使用这种圆形的，就是古代的这些，不管是造像艺术也好，建筑艺术也好，是对，其实某种原因上也是一种巧合。其实我们最早的时候，大部分还是因为有很多是素材库里面的，也有些是我们自己设计的。从你设计一个复杂的建筑开始，每一个里面的毛损结构、房梁、屋脊，就是各种各样的结构，要网上查资料。查完之后呢，你又不甘于复原，肯定不甘于复原，自己开始加入一些设计，这样的过程本来就挺久的，那个制作过程中，差不多一个建筑，比如就是一个歇山顶的屋子，整个制作周期可能就要半年，有7、8个人做半年，一个屋子的期。所以 PV 发出去之后啊，有些人发现这里面很多东西是原创的，就带一点加工性的，那有喜欢，也有很多不喜欢的，对。然后我们自己其实做的也挺累的，所以当时就想，我们为什么不去？既然我们是需要一个前面说的是要熟悉，要有代入感，那我们为什么不就把西游路上可能遇见过的这些经典造像、经典建筑就还原到游戏中呢？然后我发现，扫描相对于手工雕刻来说，拍照毕竟相机嘛，几百张照片可能1天也就拍完了。哦，对，所以说它反而是节省成本，对，加快10倍不止的速度，何乐而不为？我也当公费旅游了，因为踩点的时候特别开心。地图本身的话，其实我看到了非常非常多的古迹，非常多熟悉的影子，上面散落的建筑其实是很吸引人的。这个是那个最后雷音寺黄梅大殿的那一段设计。当时我想，这个整个雷音寺这个关卡的故事怎么串成游戏的关卡设计的时候，卡了很久。忽然有一次吃饭的时候，有个策划同学忽然说，哎，他的桌上就放满了各种各样的手办。他说这个镜袋子拿出来归一的，会不会都是他的手办？我听完之后，从那个时候就忽然就错综复杂的念头就来了，然后设计了这张图，然后当时就立刻想到了一个很早之前去过的一个在西安边上的一个寺庙，然后里面上是一个很大的悬塑造像，其实实际上3700多吨。整个对于这种经典中国宗教神话里面的这种世界观的塑造，几乎就全部以一种平面的方式罗列在这里。里面每一个人看上去都像是某种偶像的化身，或者会感觉也跟现在用的手办有点像。是，对。然后在这里面还有很多错综复杂的这种空间感。想到这个感觉之后，就动了我们能不能还原它的这么一个念头。这些的采风也都是我们去找的一个。对，我们都是基本上是在21年、22年到23年，跨度大概2年半之内。虽然西行的路是在这条线是在北方地区，但是我们有很多南方地区，四川的，包括浙江周边的，包括福建的，我们也都去过。我们希望它那个时间背景相对统一一点吧，它也没有过度翻新的，对，就是有那种旧风味的地方。是这个最早是在09年的时候，09年的时候，那是一个小的药引子吧，就那个时候是我在玩一款叫《神秘海域2》的游戏，玩完之后就特别喜欢，当时拉上几个公司的同事就去了尼泊尔，但得亏那次去了之后，后来15年的时候尼泊尔大地震，很多寺庙都后来都被地震摧毁了。对，但那次去的这个过程给我留下了很深刻的印象。对，就忽然想到，哎，也许我自己在做一个写实项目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就包括我们的场景同事一起去到一个现实中存在的地方。刚才我跟你说了咱们的第1道山门，然后呢，咱们对面呢，那就是我们的第2道山门，这是2道山门啊，这第3个院。有楼梯啊，比较陡。没事啊，来，让我们到大雄宝殿看一看。好嘞。阜成幽皇庙最著名的彩树，28星宿一字排开，后墙和两面山墙上全是悬塑。大殿只有169平米，但是容了这么多的1978根塑像。每一桩泥塑呀，它的姿态是不同的。28个泥塑呀，它们之间互相的呼应，连成一体。
那个临场的感受跟你在书本上看是完全不一样的，因为时间的痕迹，最后成就的现在这样的一个形象也好，它的颜色也好，你会有一种好像在跟他的创造者隔着这个时间来对话。虽然是他们他们说我们听啊，对，我们也不回嘴，对，没法回嘴，没法回嘴。我们这个说康金龙呢，龙是他的坐骑也好，说它是他的宠物也好，那个龙呀，你看它那个爪子张着正大的，那个绳子是扭曲的，满是力量感，好像就是说配合着它的主人的发怒，不安分，可以说这样的。然后他呢，噬火猪呢，他是个武士形象，他手里拿了把刀，他的眼睛瞪着远方。那么，我不知道你发现他噬火猪，他的猪在哪呢？找一找，他的眼睛看，从远的远看，大梁上，猪飞了，猪是在这儿，猪飞了，所以就是每一块其实它都有丰富每的一块感。我们给大家说的呀，就是一个表面的，实际上他的表情、他的衣饰他的动作，还有他的宠物的动作，都有很多的研究的内容。我们大殿里头的最小的佛像呀，可以说是就是有小拇指这么大，那你比如我们两尊菩萨头上他戴的这个花冠，每一个花冠上呢都有3个小佛像，你需要细细的去发现，花冠上拇指这么大小的佛像，你比如我们那棵南山墙上的龙华宝树上，宝树上每一个枝头都有一个小佛像。弥勒佛祖出行的时候，它后面有3层的火焰纹，在第3层彩色的火焰纹和金色的火焰纹接触的那个空间呢，它就有7个小佛，这个小佛呢也是小拇指这么大的，如此的精细。你真的去临场之后，你觉得这样的东西还原到游戏里，一定比我们，去拘泥于奇怪的事情要这个路数要正很多。对，实际上最后的效果来看也是非常好的。就在艺术实现这个部分，就变成了正道。对，我们也找到了在这个过程中寻求心中正道。我出去转的时候，包括说我出去拍外景，就我亲眼见过的不下几十人，是因为黑神话，所以说他慕名到景点来。您好，您这个就是黑神话的？是，但我们不是游戏科学工作人员，我们是集合网的，我们来这儿就包括说景点保安大爷，说是这2年很多年轻人，尤其是00后的，20几岁的人，他们过来看，这是以前没有的情况。这样略有耳闻，这个我也觉得对我们来说挺激动的一个事情。我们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也完全没想到，这也是得益于游戏的这种它自己的表现形态。对，就像比如说有科研课题的文物复原的，他们其实要复原文物本来的面貌，但游戏它不同，游戏是一个是一个纯创意文化类的，带点娱乐性的这个，所以我们会刻意保留上面所有的时间痕迹。就那个东西挺难的，挺麻烦的，就是残破的，它上面那些残破对我们来说都是大量的面数，这些面数都消耗性能。是对一个石头破了一块，里面那些疙疙瘩瘩的小结构露出来，特别是泥塑露出来，里面还有干草，有干草还是阿尔法贴图，就它从性能上也好，从还原的难度上来也好，它都是相对是比较高的。但是玩家能获得更真实的临场感。最终还原进来的时候，我们发觉我们很多细节自己以前完全没有观察到，就现场去看的时候也只能看10分钟、20分钟，然后去拍摄的同学在拍的时候，我们也得回来做其他事情。是。就在游戏里面，我们也可以贴近的看，不断发现细节，但它又是真实的，这事儿不是很妙吗？对，它在游戏里边还原的真实，还真的就是环境里的真实。对，但你又会想去现场看，这就是一个循环了。对，这个还挺奇妙的。但这种吸引力其实对于我们这种浸润的这个文化里的人群来说是难以抵挡的。我进入游戏的时候，进入一个场景，我深切的意识到它不是在描述别人的文化，不是在描述别人的建筑，是属于我们自己的这一部分。这种感觉是前所未有的。对创作者来说，他的感受也会更深，就我们自己
就扎根在这种本土环境下做本土题材，用本土的这些文化资产，浑然天成的过程。某种程度上来讲的话，我们今天能够坐在这儿谈论过去的这些工作，游戏科学的付出，包括说是美术啊，还有其他的剧情方面的叙事，其实是因为我们都是文化遗产受益者。我们不算付出，我们就是工作，我们的工作就是这个，这个工作中还能享受，还能学习，我们就是纯受益。就我们下个项目多处天南地北多跑跑。那下一个项目还是西游相关的，还会是西游相关的。我没想好，我们现在可能休息一阵子之后，就再想下一个项目做什么，去哪玩？去哪玩？先把 DLC 出啊DLC。嗨，大家好。那个同事跟我说，这边收到了一些来自 TapTap 社区的一些玩家问题啊，我这边就挑了几个，简单来回答一下。您最喜欢的地图或者场景设计是哪一个？能为我们讲讲原因吗？从我们制作的成熟程度来说，当然有一个，越往后期的关卡会设计得更完整。但是从我自己的角度，我肯定最喜欢黑风山，因为黑风山应该就是我们这个团队最粗糙时候的样子。我们也听到很多玩家的声音。说这个地图啊，路线线性，很多看似能去的地方不能去，到处都是空气墙，剧情怪物密集，战斗疲劳，这些我们都了解，但是因为时间原因确实改不了。当然，它也是这个团队刚组建、刚开始启动这个项目时候最粗糙的那个样子，所以我还是特别享受那个时候就什么都不懂，一点点开始尝试的时候，那个状态。所以我还是觉得黑风山是一个让我至今印象都最深的一个关卡制作。对。那么第二个问题是，黑神话的典藏版还会再次开启售卖吗？这个先跟大家道个歉，就是我们当时也确实因为很多经验，包括就是我们的各种产能，包括渠道的准备都不是特别充分，因为项目当时也在收尾阶段，所以我们也找了，就是我联系的也是杭州本地一个非常老的朋友，来帮我们制作，就是InArt工作室来我们做这个典藏版的这个雕像。因为它是典藏版，我们说了它是限量发行，所以确实，一模一样的这样的孙悟空是不会，就天命人的这个造像是不会再卖了。但是我们后续会，如果大家喜欢，我们可能会开发，更多的这种款式，对，包括我们以后也会在产能技术上都有所提升，能够，满足大家的这种喜爱吧，也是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但是提前声明一点就是。因为我们的合作团队非常成熟，未来都会是由他们全部负责研发，所以对我们来说完全不会干扰我们游戏的制作工作。对，所以这点也请放心。第三个问题是，我们看到您在微博下回复7分钟前还有200个文件在上传，想问问当时心情如何？此时此刻对几年前刚开始做黑神话的自己想说点什么？这个200个文件上传的这一条呢，就发在我们官宣开发工作结束的这个时候。其实也就是这个时候，它这个文件，这个修复文件的这个上传量才会是200条这么多，之前都是2000条，花了很长时间不停的稳定版本，200条在这个时候是一个非常喜人的数字。对，基本上到那一天为止，我们的整个开发的大的这个稳定环节才真正告一段落。要说心情如何，肯定是相比开发的阶段肯定是放松一些的，因为在这个之前也是一个最枯燥且内容最繁重的这么样的一个收尾阶段，现在总算可以松口气，也期待这个游戏上线之后，大家能够少遇到一些 bug， 但不知道是不是 OK 啊？是不是最后能够达到这样的一个目标？所以现在这个心情也挺微妙的。要回想刚立项的时候，感慨很多，这个很难1-2句话说清楚。我想说，希望下一个项目启动的时候，我在小区的树林里面还能听到相同的声音吧。好，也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